6月12日，上海外国语大学一女生在校图书馆自习，中午吃饭离开位置回来后，发现自己杯中的咖啡味道很奇怪，没敢吞下肚里，于是将杯中的部分拿到洗手间进行倾倒。可是又想想这事有点不对劲儿，便去到保卫室向保安调取了视频。这视频不调不要紧，一调出来画面让人毛骨悚然。监控视频显示，在女生中午去吃饭时，坐在她斜对面的男生竟趁周围没人向女生杯里投下了药片一样的东西。这位男生他认识，是德语系一位姓尹的，在圈子里小有名气。视频中，在女生回来后，尹某某一直在斜对面观察女生，应该是在确认女生有没有喝饮料。在女生发现饮料有问题后起身去洗手间的过程中，尹某某一路尾随，大概是想找机会下手。相关的情节在报道上并不少见。一名男子趁着女生专注打手机游戏毫无察觉的情况下，往饮料杯里倒了一些不明液体，没多久女生无力地靠在了沙发上，男子随后把女子带回事先订好的酒店房间内实施了性侵。事后调查证实，尹某某所投药片为牛磺酸泡腾片，网传女性服用之后具有催情作用。不管真实作用如何，尹某某的行为已经涉嫌触犯法律，相关定性还有待全面调查后公布。按照目前的架势，剧情反转的可能性为零。据该校同学表示，尹某某系东部某大省保送学生，根正苗红，甚至传闻被当作有关部门发言人进行培养，可谓前途无量。就是这样一位明日星星栽在了一颗小小的泡腾片手里，可谓唏嘘。尹某某的案例再次向世人展示了一个事实，无论你再有实力再有背景，法律面前人人平等。这里我们向上海市松江区有关部门点赞，如果这事发生在现在某座网红城市，还不知道结果会如何。在此我们呼吁那些对自己魅力缺乏信心的朋友，通过合法途径向倾慕者表达自己的情感，切勿耍小聪明投机取巧，否则就会像上外尹某某这样一失足成千古恨。感谢收看量子派和星潮计划，我们下期见。